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老司机试车。你们也知道，平时呢我一般都是忙上车开盹，很少有机会去试车。那这回呢，借着这个日内瓦车展的机会，我们正好租了一台沃尔沃的 V60。那大家对这个车非常感兴趣啊，所以我正好顺水推舟啊拍一期试车。那我知道啊，你们喜欢这个车的原因呢也非常简单啊，就是因为帅嘛，对不对？那像这个车呢帅成这样，帅得这么多人喜欢，确实是很不容易。不得不说，沃尔沃这一代车型的家族式设计还非常成功的啊，这个标志性的这个雷神之锤大灯，现在在这个 V60 上呢也做了一点点的变化啊，这里突出一块，增添了一份独特性。你远了一看啊，就跟 V90 没有什么区别了。那车身侧面呢，这个车有着一个修长优雅的造型。那在我看来，旅行车基本就是分两类啊，一类是圆润饱满型的，就像奔驰 C 级旅行、奔驰 E 级旅行；那还有一类啊，就是棱角分明的，就像咱们这台沃尔沃的 V60。那细节方面呢，因为我们这个车是最最最最最低配的一个车型，除了车顶一个行李架，几乎就没有什么可说的。轮胎呢，这个车也是17英寸的，造型比较简单。车尾呢是欣赏一台旅行车最好的角度啊，俗话说得好，美不美你就看车尾啊。这个车尾呢确实是非常漂亮，尤其是这个尾灯啊，设计的很巧妙，完美的契合了这个车身的轮廓，同时呢还有一个向内侧的延伸啊，进一步拉伸了这个车的视觉宽度。那下方呢，这个车的排气也是采用双边双出的一个设计。那既然啊咱们来到车尾，这又是一台旅行车啊，咱们就一定要看一下这个车的后备箱表现到底怎么样。那打开后备箱啊，这个车是最低配车型，没有电动尾门啊，这不重要，重要咱们是看空间表现。那这个后备箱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板呢垫的会比较高，那是因为这个下方它还隐藏了一个储物格，你可以放一些平时用不上的东西。那整个这个后备箱呢设计是比较平整的啊，纵深也是很合适，而且呢顶部它有两个锚点，下方也有锚点，这样你可以固定一个网兜，比如你家有猛虎啊，嗷嗷待哺那种，放在后备箱呢就不会乱跑了。另外，这个车的置物帘也是支持高低两档调节的，这样方便你在后备箱放一些比较大的物件。至于后排座椅呢，这台最低配的车型采用的是46比例放的啊，对于一台旅行车来说，这个呢确实有点说不过去，不知道高配车型能不能提供一个424放倒的后排座椅。至于这个内饰呢，我真的是没有什么可说的，因为沃尔沃的车内饰全都是一毛一样。你说虽然现在流行这个家族化设计，但是沃尔沃这个实在有点过了，真的是一毛一样。但是呢，这样设计我觉得有一点好处啊，就是现在你买车几乎啊可以像你买手机一样，完全可以按你的钱，有钱你就买个256的，没钱你就买个128的，只不过就是容量啊空间上有点差别，其他方面啊这个车都是一毛一样。配置方面呢，我们这个车应该是一个最低配的车型啊，因为连天窗都没有，但是这个车有一个全液晶的仪表，非常的提气。那另外呢，这个车座椅调节啊非常的迷醉，前后调节啊手动的，前端的这个高低调节手动的，靠背调节呢还是旋钮的，但是啊后端的高低调节电动的，而且它还有电动调节的腰托。就这样的设计啊，调一回座椅都能打出一套军体拳来，你说这样的座椅它是电动还是手动？既然是一台旅行车，那后排空间也是非常重要，旅行嘛，那肯定得是全家出动啊，其乐融融的那种。那这个车的腿部空间你可以看到基本能达到一个一拳多一点的水平，头部空间呢也有一拳，整个这个空间表现还是不错的。只不过呢这个后排中间隆起啊稍微有点大，中间位置是别想坐人了。而且呢这个车你也看到了啊，坐垫比较短，我大腿的前部基本都是悬空的。好在是这个车的靠背呢角度设计很合理，头枕的也比较舒服。那配置方面啊，往这儿看没有空调出风口，不要紧张啊，空调出风口在这儿根本就没有丢，但是 USB 接口确实是没有啊，只有一个12伏电接口。再来聊一聊动力啊，我们租的这个车呢是一个柴油版车型，这个车非常的厉害，坐进车里一点火，看一眼续航里程，小1000公里，是不是非常的恐怖？那整个这个车问题啊，低扭非常强劲，只不过啊是在这种地库上坡的过程中，你会觉得这个柴油发动机的抖动有点明显。当然，这个发动机有多好有多坏，跟咱们都是一点关系没有。那进入国内的肯定还得是汽油版车型，那无非就是 T5 和 T6 两个版本。
T 五就是254马力那个发动机 ，T 六呢就是双增压那个320马力的车型。无论这两个哪个发动机啊，满足日常驾驶肯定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尤其是320马力那个，动力可以说是非常的澎湃了。那变速箱方面，这个车用的是一个8速手自一体的变速箱，这个变速箱在我这两天开的过程中啊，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平顺性是非常不错的。只不过啊，就是换挡速度我觉得稍微有一点慢，如果能再快一点，整个这个动力输出呢就显得更紧凑了。转向啊，这个车的手感可以说是非常的细腻，开起来一点都不觉得无聊。整个这个车呢，保留了一定的路感，开起来不会让你觉得像开一台 SUV 一样有点忽悠。那底盘这个车同样啊，也是沃尔沃的这个传统调教，初段呢你会觉得有点硬，但是这个硬放在中国是硬啊，放在欧洲这个就是非常好的一个设计，因为在欧洲这些国家呢，几乎就没有什么红绿灯，十字路口都是用环岛来解决这个问题的。那这个时候悬架是硬一点的话，你就有优势了，因为这个路啊，经常是70-80开着，前面就是一个环岛。如果你悬架软的话，就算是减速，这个车还是会有明显的侧倾，坐着会觉得不舒服。但是要像这个车一样，悬架调得硬一点，基本上稳稳的就过去了，一点都不拖泥带水，非常的干脆。而且欧洲呢也没有像咱们国家那样的减速带啊，这儿的减速带都是这种又低又宽啊，非常的柔和，真的就是为了让你减点速啊，不像咱们国家那个减速带又高又窄啊，真的就是让你停下来。怎么样，这一圈看起来啊，是不是觉得这个全新一代 V60 还是非常不错的？那根据可靠消息啊，这个车那今年8月份就会正式上市。那我掐指一算啊，大概呢还能给你留5个月的时间，所以说朋友，留给你的时间不多了，你看什么视频，赶紧挣钱去吧。